我是你相公。你胡说，我不认识你。老板，这鞋我闻卖不？不卖不卖，你不识字吗？你是死局，给钱吧。你敢笑话我？我不是笑你，我是笑这老头不厚道。这明明是可解之局，他偏偏摆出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来给老板你看，就是想让你自己认输。啊，少年郎。莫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罚我进七。哎，少年郎，观棋不语真君子嘛。将军，老头，是你输了，掏钱。好啊，咱们认识这么久了，你居然想诓我？这行规杀死我吧。掏钱，掏钱。老板。鞋、哦、好说好说，你再陪我下一句。哎，先生可知东市上有户姓胡的屠户？猪肉胡家是吧？过了桥就是。多谢。小公子，你这是要买肉啊？我是你相公。你胡说，我不认识你。你哪来的野小子？相公，让让让让，别碰着你。胡哥，请家。哥，你怎么认识这个野小子？我当然认识。奶奶，哎，这是你未来的夫婿呀。就他，胳膊上都没二两肉，肩不能挑，背不能扛的，爹这什么眼光？读书人要瞒着有何用？之后我必考上进士，绝不会让你还在这挨门上讨生活。